我的发际线彰显着我的实力。不会离开我，也不会死去。我有点困了。查克拉，我是说，魔法终结于此。别人都把我唱歌叫地狱咆哮，旋风斩，稍等，有些晕。不会离开我，也不会死去。我来自斧头帮。我觉得这里好像闹鬼。这里终年没有雪，但我愿意为你
下一场雪。我竭尽全力，只为不再被人奴役。我是一头预言家。冰川族的命运由我们自己创造。我只保护被我夺去的灵魂。我的毒味道很好，你要尝尝吗？
毒果、小砂糖，非常可爱。好看的皮囊千篇一，我的滑雪板已经按捺不住了。你敢和我对视吗？你无法杀死一个已死之人。好看的皮囊千篇一律，有趣的灵魂我这儿多的是。显现出他们的影子，他渴望着我们的消亡。才能打败恶魔。会飞的女孩子的尾巴是不可以随便乱摸的，喵。手，友谊就是魔法。
生命会找到自己的方向。也不会死去。我还是有一个技能的，非常可怕，叫咬指头。我的心是冷的，我的血也是冷的。与你许下约定的，我命令你。我的心是冷的，我的血。生命会找到自己的方向。生命会找到自己的方向。可别动我尾巴上的蹼，那是我生命的关键。能打败恶魔。大家的喜爱，今天也成功的传达给我了。我还是有一个技能的。我只保护被我夺去的灵魂。新的召唤，
要找的是不眠龙，关我不眠鹿什么事？明明可以骑龙作战，我为什么非得变成龙？不会离开我，也不会死去。是冷的，我的血也是冷的。是冷的，我的血也是冷的。爆炸长树。
时候，我也想把我的助手改造成钢铁机器。也不会死去。你可以叫我诞生，我以后会从蛋里生出来。禁烟。黑暗无关好坏，只在于使用者。
啥子？我等价交换。哼！谁想尝尝奶奶新鲜出炉的迫击炮呀？我只保护被我夺去的灵魂。